甘愿为你来吃苦，陪你行入这条路。人生的路途有甜也有苦，有情免惊缘分薄。我甘愿为你来吃苦，虽然看无咱前途，坎坷的情路，沉重的脚步，害我不知要如何。路若愈大，路愈行愈宽，心愈来愈寒。阮的梦，你若知影，也袂放阮受拖磨。陈正芬，求我，拜托我，张先生，就算讲你跪下来，我也袂答应。小姐，为着阿芬的代志，我袂看下你继续痛苦落去。我甲你求好无？小姐，你替我拜托一遍好无？你，丽华，慢走。小姐。你怎麼火氣那麼大？你面色看來沒什麼好，你是？你別驚我心，你對我關心都是假。副總，你今天心情不好啦，要早呢，跟我去阿七伯阿飲酒，所以袂記你電話，都是我啦。你無需要替伊辯解，我即馬在處理公司，你知影無？你唔通袂記伊呢？公司請你來是要創啥？你根本就無盡到責任，我若是將你開除，那就真歹看哦。代志是我才去。甲因无关系，无需要对因遐歹。电话我敲就是啊。爱敲无爱敲是随在你哦。阮爸爸意思是讲，叫你赶紧转去台北，以后遮个代志全部交予我处理。安尼我就无需要敲嘛。我直接去台北去董事长就使啊。是啊，遮个工程根本就无适合你来指挥甲监督。你若转去台北了后，我有这个信心，将迄间房仔厝真紧就拆好。阿芬现在在大院，遐个囡仔现在拢我在照顾。阿吉拉，因老爸啉烧酒醉，讲要带伊回去。遐个囡仔听到妈妈吼呢，阿吉拉惊一个，全咪在眠床骹的啦。我嘛叫惊一个，我早起才带迄囡仔去果子园佚佗。我看阿吉拉一个人一个变啊，五心五神，心情敢若足歹。妈。今物咱家己也出来教室嘞，因老爸若搁出来吃，安尼是要安怎着好？阿吉拉这个囡仔吼，实在是有影足可怜的啦。若讲到这阿孙啊吼，实在是足毋是款的。安尼若酒啉落去吼，啊着安尼吼，敢若起痟嘞，拍某拍囝啦。啊呾嘞，今物某也走去啊啦，
想讲要转来娶阿吉拉，阿吉拉佫唔对去，还佫唔知影死活哩，唉，可怜啊！哎，小婉啊，你都爱记呢，囡仔都爱顾好，尤其是阿吉拉。妈，我知影，不然你来看阿吉拉。好好，有一包水果要因食。阿婉，阿吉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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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甚物代志啊？阿孙啊，把侬徛底去啊，水淹死啊啦！看囡仔呢，即马人都死袂少。这个人活伫这世间哦，有哪是真痛苦啦。较早起也好。妈，我想讲阿孙死这件代志，真心要阿囡仔知影。就无人甲你食毛哦。好啦，其实这件代志，我嘛唔知影要安怎甲阿吉拉讲比较好。其实你讲了有道理，阿孙啊，敢若阿吉拉这个孤囝，以后该靠阿吉拉甲庞大送上山头。阿芬，你都莫烦恼遐济啊。小婉，阿吉拉无啥代志吼。你做你放心啦，那我伫个吼，我会照顾伊，好啊，休困。小婉，较早才有你伫个，那无吼。好啊啦，莫讲遮个啦，你甲我带三工个电脑较济啊。你甲看，淑惠吼，自从去甲你住了后，即摆个性吼变较活活泼个呢，还主动去甲遐囡仔耍啊哦。啊，即摆迄游行咯，也袂讲话行入去啊。我甲你说多些嘞。其实淑惠即摆代志，有即摆代志吼，我拢交代伊互伊去做。我就希望我这趟出来再倒转去啊！小婉，我的脚这摆一定较好啊！我去让你看。安尼哦，你说你说，我替你看下哩。来，啊，说你哦。好。哎哎，说你。哎呦，你还叫两三步呢？你要搁歇睏一下吧，我去办我代志。你要去倒位？你要去病院是无？我会去病院看陈小姐一下，唔过我会先去陈乡长遐甲收拾，先算甲说一下多谢。免遮尔麻烦啊！下暗我有请乡长食饭，到遐时阵你当面甲说多谢就会用的啊。天理，我希望你要转去台北进前。会使加陪我一时啊！我是应该加陪你挂，不过你对我误会足深的，我才敢甲你面对面。可能我嘛有唔对的所在，不过咱拢袂当安尼好好讲一个话，所以我感觉。好，咱呢，咱即马。面对面好好讲一下，好不？我煞唔知影为底讲起。无安尼，我先讲我的心内话，互你听，好不？我感觉
你对陈小姐这么好，不是普通的同情心，绝对不是我伫个敏感。今仔日透早，陈小姐伊男朋友刘国台为着听错的代志，竟然伫个饭店的大厅跪落来伫个恳求我，叫我暂时莫听错。我是足同情，我足钦佩张先生。我嘛足怨妒的，是安怎陈小姐这么好命，这么有福气，恁大家拢对伊这么好嘞？我嘛足怨妒，是安怎你袂当参像张先生同款安尼对待陈小姐来对待我嘞？吃苦，陪你走入一条路。人生的路。再一步，再一步。阿文。哎。脚会疼无？这已经袂疼。甲小心的哦。阿达，你看，我已经会晓行，我会晓出院啊。哎，阿达，你帮我绑出院好不？嘿，我袂你啦，阿文啊。啊。你脑震荡的观察期还袂过，袂你出院啦。阿达，我拜托你啦，我就已经会晓行。我拜托你啦，我无代志啦。这，紧的啦。好啦好啦好啦，无咱问医生看卖，吼。嗯。多谢你。嘿，啊，不过别你。我知影啦，阿大，你紧去啦，吼。我的观察期还袂过，医生无可能让我出院。医生讲袂，袂这，阿文走对，阿文啊，先等你，你来走出来了。我当病房真大、啊，我想我遐个囡仔，你竟然来病房看你啊？我嘛想我一间小木屋啊，你总袂用甲小木屋搬去病院给我看对不？谢谢，一点钟以后我去接你，送你回去病房哦。无伫个时阵，你拢有乖无？有、哦，真好。哎，小慧，啊，恁小慧姐姐有伫个无？阮阿姊伊去买物件。小玉，你个喙齿还阁会疼无？
到底是会还是袂啦？当然是会啊！伊半暝啊拢听甲咧哭，一面咧哭，佫叫老师呢。可怜的小玉。志芬姐啊，你是毋是毋免佮倒去病院啊？当然嘛是爱啊，我是按病院偷走出来。老师，你看我的图无？看啊。老师，我嘛用一个健能卡，做一个不倒翁哦。真是的哦。嗯。啊，行，我来看哈。好，行。哎呀。老师，你看我的脚无？哎呦，那小危险的，紧落来。袂啦，我袂跌落啦。淑慧，赶紧叫伊落来，紧嘞。志芬姐啊，伊已经来出一工啊，等你回来，伊要表演给你看的。先生，发生什么大事？先生，他去给送病，进来，进来。真是歹事，害你家阿勇受伤。真好，不要紧啊。哎，先生。阿勇，我安怎无？啊？天要十几点，已经无危险嘛。行，咱入去看阮囝阿勇吼。先生，阿勇，你袂使去，你马上转去你的病房检查你的脚。无咯，迄囡仔是我的责任，但我的脚已经无要紧了。来，帮我开门去。多谢。吃苦，陪你走入一条路，人生的路途。小姐，你唔通阁偷走，你爱好好静养，安尼才袂影响你的病情。我知影，多谢你。我希望你的伤会当较紧好，安尼你就会当出院啊。你对遐个囡仔有责任，我对你有责任。我希望你会当好好静养，这个要求并无过分啊。我并无要求你来陪伊啊。你照顾遐个囡仔有偌久啊？有三年啊。我本来是在农会上班。啊？照顾遐个囡仔一定真辛苦。你请阿爸接受恁阿爸的条件。伊敢是答应讲要提供你一个所在？迄间小木屋对我来讲有特别意义，你知无？你的未婚妻，啥物时阵会过去拆厝嘞？伊毋是真有耐性的人。我甲你讲，我嘛绝对袂让步的。
什么？阿太，多谢啦，你炒这物件，遐个囡仔食。哎呦，你是咧甲多谢啥话啦？诶，阿杰啦，阿你咋无叫叔叔？阿杰啦，阿叫阿太叔叔啊。阿姐甲你炒多些物件来，你有欢喜无？阿太叔叔，我妈妈死啊啦！你莫咧哭啊啦！你莫乌白想好，恁爸爸虽然无伫，但是阿姐同款足疼你个啊！你以后吼，莫使把阿姐吼当作恁爸爸同款，知影无？好啦。你应该将我当作是你的妈妈，那安尼，你有爸爸，也有妈妈，安尼讲。阿弟，你讲的对无？对啊。阿杰，以后你会使把双眼的阿姨当作家己的妈妈，把她当作爸爸，好不？别再烦恼了，阿杰啦，阿姐给你带足些物件，看你爱食啥，你家己揢，好不？多谢阿姐。乖，双眼，你也看这囡仔，也无这间厝人住，是要叫因住啥物所在？因搁要来拆厝啊，是？是啊，我有去找因啦，无路用啊，因坚持要拆啦。我嘛去求这余副总的，伊嘛无要插我，不过这查某心肝够狼毒啦，这起厝的无一个好人啦。阿爸，这件代志敢要阿芬知影？我看暂时卖啦，我要落去找这李天良参详看卖。我嘛叫阮小妹去找陈正雄，看有啥物解决的方法啦无？你对我讲过。是非爱分明，人情黑白，站在一个无情现实的社会，事事着爱看详细。阿妈妈，你交代的话拢有听，人生的路途。阮步步小心行，妈妈，怎样你袂记对我讲，爱情的路这歹。